我是吴继兴哈，现在是早上7:58哈，我们今天哈，现在是走在这个台湾哈新北市哈，这个北新路附近的一个巷子，是七张的地方哈，今天是11月21号，2010年哈，我们昨天所有。就是昨天是11月20号哈，我们有看到这个，许朝德的夫人哈，许朝德夫人艾兰齐艾兰女士哈，她站在这个绿岛哈政治受难者哈，碑前面哈，绿岛政治受难者碑文上面都是有刻有台湾哈，从那个1949年哈到。1987年哈，白色恐怖时代的政治受难者，当时许朝德先生哈也列名其中嘛哈，齐艾兰女士哈，我已经好久没有看到她了，我也看看，1989年哈到现在也都21年了嘛哈，一下晃眼过去21年过哈，看上去哈，许太太现在齐艾兰女士现在看起来还比较苗条了哈。他是我们老同事哈，这个江瑞添的丈母娘哈，对阿天嘛，江瑞添的丈母娘哈，我们现在是在走在这个七张这边哈，这边这个是长堤啊，这个绿意这边哈，这栋建筑物还蛮特别哈，以前我就住这边了，后来我们搬到。槟榔路，后来我家槟榔路房子今年卖了嘛哈，还有住在那个中心路那边哈，中心路大厦，但是说，新北市哈，当然是我可以投票嘛哈，我就看新北市啊，这边哈，这边是那个朱立伦，还有这个徐正宏啊，还有一个谁啊哈的地盘嘛，所以那个蔡英文在那边选哈，非常累，非常累哈，这个我们这个。大水沟嘛哈，以前虽然在这边走来走去，非常累啊。因为我是吴继兴哈，对对对，我们现在就经过这个，这边是警察宿舍嘛哈，他们这警察宿舍好像要改了哈。以前我都是1981年左右的时候，我们家搬在这个大平林附近嘛哈，那时候我就时常出来散步，就走这边看了哈。他们这边叫博爱街，好，这边应该是老警察宿舍，现在要拆警察宿舍盖大楼比较赚钱嘛，因为地皮贵，哈，跟桃园的情形的话可能不太一样，像大园可能现在土地也涨了嘛，哈，因为大园它有航空城的计划，哈，土地也涨，哈，这边的话，这边土地的话，楼上的那一坪的。这附近接近街道哈，还有捷运站，那一坪都是30万以上起跳啊，哦，所以这个非常昂贵，跟桃园房子不一样啊。桃园房子我1988年在大园工作的时候哈，我看我们那个领班他带我去他家，他们家两层楼嘛哈，他们就盖在田里面，两层楼那时候叫100多万啊。现在应该，我现在不知道应该是不是会涨价。他们那时候就开小汽车嘞，当领班就开小汽车了哈。这在桃园大园是很普通啊。现在制造业外移的话哈，桃园做工的人应该也是不是很好赚，因为在台北区也是一样，就服务业赚钱，还要卖房地产的啊，搞什么东西赚钱。在选举的时候就是看嘛哈，在。像蔡英文他学法律，但是说土地代书啊，哈、哦，关于房屋的那个产权方面转移啊，这算法律上赚钱。但炒地皮呢，哈、哦，这个是经济方面，就是像国民党这个，朱立伦他们就对会计账哈，或者是怎么样使土地变得有价值哈、哦，或者债券方面交换啊，不动产啊，他们是在行，哈、哦，真的是在行。我们讲这方面的东西哈，很在行，所以他不知道是怎么搞的哈。不，蔡英文这次选起来5-5，是非常不容易哈。哦，我们就说给蔡英文加油啊，啊，但是
这方面东西哦，会遇到一些阻力啦。但是我们不晓得，就是说蔡主席他怎么，蔡英文他怎么处理嘛，哈、哦。对，然后许朝哲先生哦，大概十几年前看过他一次，在台大旁边我看过他一次，哈、哦。那时候他出来了，哈、哦，看过他一次，刚从狱中出来的样子，看过他一次，哈、哦。然后许先生跟其他人他们都是住在花园别墅那边嘛，哈、哦，所以这是问题。就在住在花园别墅那边啦、啊，花园村那边嘛，哈、哦，所以这是问题很多。我们现在就走到这条路上面哈，从左边走就到我妈妈现在住的大楼那边嘛，哈、哦。我现在好久没回去了哈，28中心路嘛，哈、哦，一段28213号嘛，哈、哦，17楼。哦，我们以前在爸爸走，这边是金石堂书店，哈、哦，这边是金石堂书店。国泰世华银行嘛，哈，我顺这条路走就可以到我爸爸住的地方嘛，哈，我爸现在住养老院，那看起来看到完还好啊，就是说要做一做复健就好了，哦，基本上新店的话，他开选票哈，如果能够开得出来30%选票哈，蔡主席就有一面嘛，哈，他非常难，哈，也就是说，因为他市议员的部分哈。对，像刘哲章啊、许正红啊，他们都在抢新店的票嘛，哈。然后爸爸他们在这边有一点势力，所以要选的话，哈，很难。哦，市议员就只能靠那个三峡啊，哈，还有那个什么地方，哈，新店这边下去有些地方，哈，那个民进党的那个县议员，哈，他有办法争一点选票，哈。加市内的话，蔡英文也提拔几个人在那边，新北市在那边选市议员哈，他能够争的票有限，因为这个选票这个东西很有限哈，但有基本盘，他能够赢多赢1000票就算1000票嘛哈，所以他这个是帮蔡主席的忙啊，等于是帮蔡主席在选举嘛哈，因为就是新北市的。建国路嘛，哈，我们一般来讲是建国市场，啊，昨天有天买过那个梨子哈，送给那个，白人街啊，现在是白人街哈，白人街那个，老人看护中心哈，我爸住的地方，送给台湾劳工还有外劳吃嘛哈，他们这梨子哈很大，哦，我们送了那个梨子哦，还算。1斤79块嘛，这以前在梨山我也种过，也拔过这种，在梨山当果园工的时候哈，也搬过这种，采过这种梨子，以前送给廖国珍还不好意思哎，那时候是台风打在地上嘛，我记得还从梨山带到新店，还给廖国珍吃嘞哈，很不好意思哈，下次的话知道廖国珍哈，再买梨子给他吃，廖国珍应该都生孩子了嘛哈，对对对。阿廖应该生孩子，徐太太生孩子，现在他老板廖国珍老板李元忠哦，被抓起来关了。我现在知道是李元忠不知道没有关一段时间才放出来嘛哈，应该有其他工作做了哈，就是老廖嘛哈。昨天买那个梨子才想到哈，好久没有送东西给人家了哈，我妈妈有时候会送东西给他们吃，很少啊。买一点意思意思啊，哈、哦，橘子、柳丁都非常便宜嘛，哈、哦，这就是新店这边建国路哈、哦，像建国路的市场哦，就不用想了、啊。但新店市哦，长期以来都是国民党在管市长，什么新店市长曾正和啊，他们在抓票哦，你要去打进去他们那个汤山里面是非常难，哦，新店市这个建国路市场就非常难拿下来。就是重兵驻守嘛，国民党的各路人嘛哈、哦，跟其他有些地区的传统市场不一样哈、哦，非常难拿下来哈、哦。我是吴继兴哈，原来是走在建国路市场这边哈、哦，这边有的是香瓜，那3斤100哈、哦，那美容瓜可能出来了哈、哦，这香瓜还有柿子嘛哈、哦，因为柿子特别便宜哈。哦
见报纸还有人看啊。哦，今年哦比较上起来，算青菜价格比较好啊哈、哦，但是柳丁实在是数量，柳丁价格比较低哦，我就买小柳丁吃啊，一斤八块嘛哈、哦，在那个翡翠绿水果行啊哈、哦，准买梨子也是在那边买嘛。就没有什么东西请人家、啊、一个人才请吃一个大梨子嘛哈、哦，这边是长江点心总会嘛哈、哦，我都买过一次啊，普普通通，吃东西啊，买吃吃看，普普通通哈、哦，这边就是建国市场的地盘嘛哈、哦，啊一直延伸的蛮长的哈、哦，我是吴继新哈、哦，今天是阴天哈、哦，可以看一看，我是穿一个新外套哈、哦，这1100块哈、哦。要加2件长袖，都我们公司卖给我的哈，这样啊。